大家好，我是小徐。今天给我们狗舍又加了一个化粪池。我们现在住这个地方，青山绿水的。现在狗狗上完洗手间，打扫的都没有地方倒。最后我想了一下，就是在这个山边，给它挖了很大一个化粪池，宽的话是4米，长的话是6米。以后狗狗上完洗手间的都可以倒进去。这样一来呢，就是保护了环境；二来呢，咱们这里打扫卫生也方便了，感觉能派上很大的用处。今天是刚搬过来的第9天，这边有很多地方都需要就是改造。然后这么多毛孩子嘛，今天不是这个打架就是那个打架，然后不过跟他们在一起挺开心的。他们每天只要我进来的时候，呼呼往我身上跑，特温暖。现在呢，慢慢的把这边建设好了，稳定了以后，再想一下去怎么样给他们挣一些生活费，吃的喝的补贴一下他们。等这边稳定了以后，给他们熬一锅肉，给他们吃点肉，补补身体。然后小徐呢也希望看到这条视频呢，就是爱心人士们能伸出援手帮忙咱们这里的毛孩子们，谢谢。这里呢是小徐一个人在撑着这70多只毛孩子，这70多只毛孩子呢，每天都会开口问小徐要吃的，只要一饿了，就像孩子一样就开始叫了，问小徐要吃的了。小徐呢，感谢这一路家人们的陪伴与支持，感谢你们给了毛孩子们这么大一个温暖的家，幸福的家，谢谢，爱你们哟。然后我现在给大家看一下我们这边的毛孩子们玩耍的样子，还有这个地方。这里是挖的化粪池，离咱们的狗舍很近，以后这个就给狗狗用了。挖了一上午，上午我也挖了一会儿，太累了。下午说他们挖吧，我休息一会儿。
喂。这里是70只流浪狗的家园，大部分呢都是被主人抛弃的，有残疾的，还有因为生病了，得不到主人的治疗，给抛弃了。有一只是狗肉车上的，还有一只是我从高速路上救回来的，有6只是繁殖场的，它们过去的命运是多么的悲惨。曾经的视频我都不敢回看，看到他们曾经的样子，仿佛就像在昨天一样。这只泰迪呢是3条腿，后面少了1条腿。那边趴那个灰色的是我从高速路上救回来的。这一只呢是脖子烂完了。中午了，天气热，他们都趴这里还睡觉呢。他们每一只狗狗都有一个故事。现在小徐在忙着搞这边的建设，也没时间给大家介绍。门口趴那只八哥，是肚子下面长了个肿瘤，得不到主人的治疗，被主人给抛弃。睡得好舒服。基本上每一只狗狗都有一个故事。趴的这只泰迪，是我喂了3天3夜才把它给救回来的。当时它带了4个孩子，不接受人的救助。我3天3夜接着过去喂它，最后把它给救回来了。躺那只黄色的是我的来福，第2只狗。徒步西藏的时候，从四川双流机场带回来的。这只小花是我第1只狗，我徒步西藏的时候带的。辛巴在这个屋子里面，他们分开3个屋子在睡觉。床上躺那只是辛巴，我从西藏带回来的，它是一条藏狗。他们都有一个悲惨的过去，但是现在他们有了一个属于自己的家。这一路走来磕磕碰碰，至少现在毛孩子们都稳定了。它是最可怜的一只，那个时候3条腿，而且还骨瘦如柴，身上一点肉都没有，只有骨头。
这是繁殖场的狗，这边是4只大狗，当时从繁殖场救回来的。